SMPD 时间。怎么样？我今天要特别介绍一个礼聘美女设计师设计的房子，有多正就多正的美女。你有趣哦，有有在哪里？他只有一个缺点，没那么年轻。哇，自己说出来了。你设计的，我设计的美女北欧风。对，我这么普通的，来带大家来看一下。好。厉害的啦！哎呦，哎呀，好有质感哦！这间其实是21坪而已，所以它其实室内不大，所以我们特别把它做成了两个房的概念。然后再来是因为它需要一个很大的更衣间。哇哦，淋湿带球衣！来，大家看一下，对呀。哎，你们的号码是依照年龄的吗？自己可以取的吧？哦，我是谐音，台湾人最喜欢谐音。我以为跟公司打卡一样，就是排在前面的就比较。我是第一个员工，玉林哥。OK， 房间的部分，一个主卧跟一个小卧。所以21坪就是两房，然后一卫特餐厅，其实它的尺寸的面宽是很大。这个哦 CP 值超高，就是感觉就是应有尽有啊，主卧也不小哦。而且那时候因为以轩他有说，因为小资女孩需要的装修费不能太高，你猜多少钱？150。150，来，你喊猜多少？我猜100好了。100，高一点，低一点。低一点，再低，来，继续来，再低，92，82，82，而且是装修含家具哦，就是这些东西，对啊，好，超都拆完了，我们要来玩一个游戏，大家说想被打，对，哪有人不要被打？可以这样子吗？对，噔，销售金头脑，这是我们销售人需要背的资料，要把这个要背起来。我讲一般正常用念的有没有太简单的？我们换个方式。快嘴 rap， 快嘴 rap， 是的，你知道我们会 rap， 面前谈 rap， rap 是神呢，地下饶舌之王，对，阴间阎罗王，对，5678，捷运万道线，串联台北捷运，成为双北重点生活圈，精神交流道，连接国三最便利，上班或周末出游都方便。特区，发展更繁荣，土地居住再升级，学区车程只要3分钟，是吗？上高中都不用烦恼，延吉、裕民、家乐福市区商圈只要10分钟。掌声！哦，是吗？一次过，真的，好厉害，我都没打到，裕民哥。对啊，完全没有瑕疵。因为我想说，给你打不会升官，所以我就尽量把它讲。不但不会升官，有可能，还可能会变老。本来就会变老，他比你还要长一岁，长得老，有错了吗？5678，捷运弯道线串联台北捷运，成为双北重点生活圈，哎，真正交流到连接国泰街。只要3分钟，国小到高中都不用烦恼。延吉、裕民、家乐福市区商圈只要10分钟。这个以饶舌来讲算怎么样？这个 flow 有问题的。这个是鼠来宝，肯定是鼠来宝的概念。对，来，玛丽来。按这个，好，来，交给你。你会升官，你对啊，你可以故意错没关系。来，销售金头脑，快嘴饶舌 ，Ready Go。干扰，他就念他的，你完全不受干扰。对，我有预感。对，我明天可能会当上。你是担任球团的总裁。哦。好，欢迎你们喽。还是简单啦，我是饶舌之王啊。来啊，准备哦。来。Yo， check in， check out， 捷运弯道线专营台北捷运，成为双北重点生活圈，线上交流道连接国三最便利，上班或周末出游都方便。邻居吃饱特区域商业发展更繁荣，土城居住再升级，全域城市只要3分钟，过桥到高峰，都不用烦恼。居民家乐福市区商圈啊，怎么样？只要10分钟。穿盔了，我刚才想说帮他氧气瓶来。对啊，很棒耶，很棒，很棒。
就请。OK， 那我们可以收工了吗？可以，表现得非常好，而且我们已经 review 了四次，所以我们的重点应该大家都可以记起来了。好，所以记得有空来参观我们的 OK 红布朗花园。女神聚集会多香，这么香，美女与野兽的组合到底有多疯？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不啰嗦，快把女孩好女人频道订起来！